喉咙干痒、总咳嗽，记住这3步，不用吃药也能润喉护肺。第1步，润喉缓解，每天喝2杯温蜂蜜水，温水冲掉，或吃一个真梨去核塞冰糖，快速舒缓喉咙干痒，减少咳嗽频率。第2步，护肺根源，每天按揉肺腧穴，背部第3胸椎旁开 1.5 寸5分钟，搭配吃百合、银耳等润肺食材，从根源滋养肺腑。第3步，规避诱因，远离烟味、粉尘、冷空气，少碰辛辣、油炸食物，减少咽喉和肺部刺激。坚持1到2周，不适会明显改善，简单易操作。欢迎您点个订阅，主页还有更多养生知识哦。